谢主，我们不是来做荣耀家庭的见证，我们不敢这样讲，我只能说我们是在做往荣耀路上家庭的见证。刚刚各位，我们在这场聚会中，我们一开始唱的这首诗歌，这个全家侍奉建造神殿。但这首诗歌是我们为着这次神的家庭训练，我们其实准备了几个月时间。教务先开始，然后之后我们在12月12号有一个服事家训练。那在这个服事家训练之前，11号前一晚。当我在为着这个服事家这次的训练的时候，祷告的时候，那主就给我有一个感觉，要写一首诗歌，是为着这次训练写的。好，因为我们中间诗歌里面很难找到有比较相关的诗歌，所以里面就兴起一个负担，要写一首诗歌。好，所以这首诗歌是我和弟兄我们服事的心路历程，我把它写在里面。那里面有很多就是我们的经历，我们的祷告，甚至我们还在过程，还有我们一些期盼还没有达到的，还没完成的，我们写在这首诗歌的里面。那第1节呢，说出夫妻；好，第2节说到儿女；第3节说到全家侍奉；第4节是一个宣告。当姊妹写完这首诗歌，我们一起对唱的时候，我几乎好几次是哽咽，没有办法唱下去。因为这首诗歌可以说就是我们结婚这24年以来我们整个的心路历程。那像第一节这个丈夫的部分，可以说就是我对姊妹的珍赏。这24年来，我越来越珍赏我的姊妹。她是我骨中的骨，是神将她恩赐给我。如果不是我的姊妹，大概我也不可能全世界侍奉到今天。那第2节可以说是我从孩子所蒙的光照。这2个孩子不是我侍奉的残累，也不是我侍奉的重担，他们乃是要用教会所养成的宝物，他们也是我们准备用基督来晒着的美果，要献给基督的。第3节可以说是我们全家的一个宣告。这结婚24年来，我们经过了8个站口，搬了14次的家。那我们仍然宣告，我们全家要侍奉随主往前。这里说到每个站口都仰望主前。全世界的家没有不打开的自由，全世界没有留在家中的自由，全世界的妻子没有跟随丈夫一同侍奉的自由，全世界的儿女没有不搬家的自由。那末了这个副歌可以说就是我们向主的一个奉献，到每一个站口，每一个难处，我们只有再一次更新的奉献。阿们。是，所以呢，这首诗歌第1节说到这个夫妻的同心，要有同样的价值观、心智和拣选，在前面的课程我们都知道。那当我们有同样一个奔跑的目标的时候，即使过程中会遇到一些的困难、为难、打岔，有时候也会有软弱，但是呢，我们会为着这一个同样的目标，我们会愿意放下自己的坚持和喜好。这24年来，我和弟兄就是这样走过来。我们在来自不同、很不一样的教养的家庭，可是借着呢，这24年来，我们彼此的为着共同的目标，在那里一同的往前，一同的拼上去的时候，主把我们许多我们天然的爱好，我们天然的坚持，使我们学习如何放下。所以越来我们就越相像。我记得我们在服侍学生的时候，常常学生跑来问我弟兄一个事情，他可能觉得不怎么满意，又跑来问我，结果呢，你怎么讲的跟你弟兄一样？对，感谢主，那就主把我们越做越成为一致。阿们。那另外呢，这个说到儿女的时候，我就蛮摸着，就是说主是借着儿女扩大我们，然后一再的调整我们对儿女的眼光。假如今天主只是量给我一个老大，
我可能会骄傲，我可能会觉得自己会教了。但是我很感谢主良给我的老二，我为着老二可能流了很多的眼泪，也有非常多的征战，好，从小到大，好，然后可能我因为他的状况，我曾带他做过很多的治疗，但是在那个挣扎的情形里面，我就越过越珍赏他，越过越发现主啊，原来你的美意本是如此，因为你知道我的情形，就是就借着这个孩子来摸我，好来成全我，就让我经历到原来神的爱是这样的扩长高深。我说主啊，谢谢你的手从来没有放过，谢谢你的手一直在我们家的身上，好叫我们被成全。那我就更多非常的经历这个够用跟反增的恩典，好使我学习如何在信心里面向着孩子有传输，而且在信心里面替他们相信每一个孩子都是神的恩典的良给。阿们。那到了第3，我就很摸着到说这个全家的这个侍奉，可能也许我们都还没有完全达到，我们都还在那个过程中，但是呢，我就非常的摸着到，在这个第3节的后面说到，清晨同往葡萄园间，享受与主爱情结连。就是说到雅各书7章12节说，我们清晨起来往葡萄园去，看看葡萄开花没有，石榴放蕊没有。主啊，我在那里将我的爱情给你，我就很宝贝，不管我们情形如何，我们侍奉的果效有如何，主啊，我就很宝贝，我们清晨和弟兄是一同往葡萄园间，但时间我们清晨就跪在主面前，6点半再来为儿女祷告。好，那甚至后来呢，也许我们因着圣徒们的需要，我们就需要把那个时间分别出来，但是我们就各自的陪，除了我们个人祷告之外，我们就各自陪着我们所陪的小羊诚心。清晨我们就同往葡萄园间，然后宝贝每次的在那里，我们就学习怎么样将我们的爱情给主。所有侍奉的工作果效成果情形不能影响我们和主之间的关系。这个呢是叫我们对着侍奉一直保持新鲜而不灰心的秘诀。阿们。所以在这里鼓励弟兄姊妹，不管你孩子情形如何，好，你丈夫如何，你妻子如何，你再去你的侍奉如何，主啊，我都需要对主有一个情深的关系。阿们。我要把我的爱情给主，如同13节接着说到，风且要放下。风且是一个爱情的象征，这个呢不是光给你配偶，而是要给主自己。风且放下，美果呈现，都为我主存留身边。那末了，为着我们都能够往这个荣耀路上的家庭，我想对于弟兄们，我们有3点，我有3点，我们一同来鼓励。第一就是要平信往前。作为一个弟兄，我们就是要平信往前。当我们当兵，就像一个军人啊，打仗往前冲的时候，你只能冲。弟兄们啊，是不是啊？这个没有儿女情长，没有父母妻小，绝对不让仇敌用你的家庭来掐住你的脖子。这是我每一次冲的时候，我里面有这个感觉。弟兄们，当我们做一个军人，仇敌拿你的家人威胁你的时候，你冲不冲呢？弟兄们啊，冲！绝对不让我们的家人成为我侍奉的瑕疵。每一次冲的时候，就有一个心理准备，牺牲，自己牺牲，也准备把家人都牺牲。这是第一个，我觉得侍奉主，弟兄们，我们需要平信往前。那第二就是需要回头顾道。早年因为生命不成熟，只能说自己有很多的短缺。但是我觉得随着生命的成长，我们就会像创世纪第1章的那幅图画，我们会从鹰的生命，那个展翅超越的那个生命啊，慢慢我们就找到牛的这个低肩卑重的生命。当我们生命越长进的时候，我们会回过头来，不仅背负教会的见证，我们也会学习来背负家庭、背负妻子、背负儿女属灵幸福的见证。第三就是弟兄们，我们需要更新奉献，
在每一个站口，在每一个难关，在每一个上坡路，在每一个我们觉得没有办法走下去的时候，我们需要带领全家更新奉献，把全家都当作凡祭，没有保留的一同献上。弟兄们，你就会发现，事实上我们不会被牺牲，不是牺牲，只有祝福。是，那我这里也给姊妹们3点的劝勉。这个我们姊妹们呢，很容易结了婚之后，我们的眼目很容易会看你的弟兄，看你的妻子。那我在这里鼓励姊妹们要学习扩大度量，也就是我们的生活不能只是绕着我们的孩子跟丈夫而已。我们需要扩大度量，看见更多的需要。我们需要扩大度量，成为多人的母亲。那第二个呢，我要鼓励姊妹们要学习，有同伴。就是你不能，当然我们的弟兄是我们的同伴，但是不能只有弟兄这一个同伴。你如果只有弟兄是同伴，你的眼目会一直看着他，你就会对他有许多的要求跟期盼，然后你就很多的失望。当你有许多其他的姊妹们做你的同伴，诚心的同伴，享受主的同伴，甚至是配搭的同伴，你就不会你的眼目只看着弟兄，你的供应也不会只是从弟兄而来，你会从很多面而来，这个时候你才会长得健康，你的教会生活才会满了丰富，然后等到有一天，你的孩子大了离开你了。你仍然能够在那里觉得教会生活是非常有劲的，不然你若是只是绕着妻子，你又没有同伴，到时候等你孩子大了毕业，你就发现，你是空的，不仅是肉身的空窗期，连属灵也变空窗期，你就开始会觉得聚会没有味道。在这里鼓励弟兄姊妹们，你要有同伴。第3个要学习放手，呼应我弟兄刚说的弟兄的第1点，弟兄们要拼。他们在冲的时候，主啊，我们姊妹们要放手。这个放手是需要我们花上我们的全人，这个放手是需要我们姊妹有某种的舍己，甚至是你认为是正当的事，可能都需要有一点舍弃。甚至呢，有些时候我们需要补上弟兄顾不到的那一块。所以呢，姊妹们也是3点的劝勉。阿们。那最后我们就一起来唱这首全家侍奉建造神殿的诗歌。那我们讲是这样的，它是3节，第1节我想就是我们第1节跟第2节就是我跟姊妹来对唱，第3节跟第4节我们邀请所有弟兄姊妹跟我们一同来合唱。我的骨中骨肉中肉，是神将你恩赐给我，愿我生命爱你守候，投受恩典直到白头。你是神所设立的头，是我真该保护你头，愿我完全顺服心同共同要坚守走过，而你是神产业祝福，怀抱去劳役同背负，要与途中挫折艰苦，主前去喜悦了倾诉。愿他们如养成宝物，塞手美国归于基督。愿他们若虔诚看顾，献上爱，成为神国度。我们一起来。全家